朋友们，大家好，今天与大家分享一条德国银学的新闻。为什么说银学呢？反正我看到这条德语新闻的时候，就觉得特别的好笑。这是德国《时代报》的报道，德国就业岗位对中国的依赖大幅下降。自2021年以来，中国业务占德国经济总量比重下降了40%。德国经济学家称，依赖中国业务的就业岗位数量也随之下降。目前，德国仅1.5%的就业岗位依赖对华出口。注意啊，他们用“依赖”这个词。过去几年，德国对华出口大幅下降，由此依赖中国业务的就业岗位数量也显著减少。这是德国经济研究所一项分析得出的结论。根据该机构的数据，去年德国有近70万就业岗位直接或间接依赖于中国的最终消费。根据德国经济研究所的数据，2021年的时候，这数字为110万，而2025年降到了大约70万，也就是降幅约为40%。这也反映了德国对华出口的下滑。同期，德国对华出口额从当时2021年的高峰期1312亿欧元，下降到去年2025年的933亿欧元，降幅近29%。德国《时代报》继续说，每约70个就业岗位中就有1个依赖对华出口。由于2021年至2025年间，德国对全球所有目的地的出口总额占德国经济总量比重整体下降，从当时的42.5%下降至40.5%。那么，对中国出口占德国 GDP 的比重也随之降低。这一时期4年期间下降了1.5个百分点。降至2.1%，降幅近42%，也非常明显。根据德国经济研究所的分析即便在2021年对华出口的高峰期，中国也并非德国就业的核心驱动力。当时依赖对华出口的从业人数为110万，仅占德国就业总人数的2.5%。据该机构称，目前这比例已经降至1.5%。那么这意味着，如今每67个就业岗位中仅有1个依赖对华业务。德国联邦政府去年11月宣布，将委托一个所谓委员会审查对华经济关系。审查内容之一是在变化的贸易与地缘政治环境下，检验并试行调整对外贸易法。此外，还需重新评估供应链的可靠性以及德国从中国进口原材料的稳定性。该研究所呼吁欧盟采取行动应对竞争扭曲。德国经济研究所赞同德国及欧洲对中国不公平贸易做法的指控。该研究所称中国正日益采取不公平手段，损害了我们的出口经济。德国经济研究所外贸专家于尔根·马斯特表示，北京方面通过补贴和低估本币汇率扭曲竞争，并利用在华销售壁垒。朋友们，我们想象一下过去40年，对不对？德国大量企业，比如说德国大众汽车公司，对不对？在中国可以说是赚得盆满钵满，销售大量的那个产品到中国去。当时就在德国生产，很多企业就在德国生产，然后出口到中国。他们不管中国消费者的口味就直接出口去，因为当时可以说是卖方市场，中国作为买方，不得不接受卖方市场的一些规则，比如说，他就不会考虑你中国特有的那个要求，他就直接按照德国企业原来怎么生产就怎么生产，然后呢出口到中国。现在就变成了中国买方市场了，完全不一样。但是过去几十年，德国企业在中国赚得盆满钵满，但是中国政府、中国企业以及中国人说了什么吗？说了德国政府疯狂补贴德国企业吗？也没有说对中国形成依赖呀。现在你德国产品这竞争力不行了，然后就说中国疯狂补贴，或者说是过度依赖中国了，这是妥妥的双标，对不对？也就是说，德国西方其实也一样，他只准德国企业赚钱，只准西方企业赚钱，在中国赚钱，而不允许、而不喜欢中国企业在欧洲、在德国赚钱，就这么简单。一旦中国出口越来越多，中国产品竞争力越来越大，西方这些人就呼吁贸易保护主义了。
抹黑中国说，就搞一个无虚有的罪名，说你中国政府这样补贴那样补贴，全部补贴中国的产品。我的妈呀，中国政府哪来那么多钱？全部补贴，对吧？补贴让你们这些欧洲大老爷们获得了好处，得了便宜还卖乖。如果都补贴的话，你们说是不是中国企业吃亏，中国人吃亏，中国政府也吃亏啊？可以说是你们这些欧洲大老爷们得到了好处呢，对不对？应该感恩的是你们啊！唉，好，我们继续看啊。德国《时代报》说，为降低对外依赖，中国还向德国企业施压，要求其更多通过在华本土生产和供货来服务中国市场，而非通过出口。因此，为营造公平的竞争环境和互惠的市场准入，欧盟委员会如今也以批判性视角审查中国供应商在欧盟的市场准入，是合乎逻辑的一步。马特斯说。其实去年的时候，欧盟为了保护所谓他们的汽车产业，为了所谓的公平竞争，已经对中国电动汽车征收惩罚性的所谓补贴关税。而现在从这条新闻我们看到，德国经济研究所也建议他们的政府以及欧盟又对中国其他的产品采取这种所谓保护措施。好，朋友们，我们回顾一下过去2025年中德两国的贸易到底怎么样呢？德国经济研究所的数据显示，根据德国经济研究所还有德国联邦外贸和投资署的报告啊，2025年德国对华出口大幅下滑，比2021年下滑了约29%，出口额降至我们前面说过933亿欧元。中国由此在德国最重要的出口伙伴排名中位次下降，其原因包括中国需求减弱以及日益加剧的结构性问题。同期，德国从中国进口则持续增长。一个是中国从德国进口减少，因为德语媒体说是需求减弱。需求减弱其实呢，主要是德国原因。为什么呢？我们要知道啊，特别是俄乌危机以来，对吧？德国的能源飙升啊，比如说花3-4倍的价钱从美国购买液化天然气，你看哪个工业企业能承受得了？比如说翻1倍、翻2倍的能源价格，对不对？所以你的能源增加了，那你的产品竞争力就没了。你想卖给中国比以前还更高的价格，那绝对是不行啊！中国人没那么傻了，而且现在越来越多的德国生产的产品，中国也能生产，所以中国根本就不需要你德国的产品了。这才是我认为啊，所谓中国需求减弱的主要原因。一个是德国的能源飙升，导致德国的产品没有竞争力。另外一个呢，德国产品日益被中国自己国产产品所取代，因为根本就不需要德国产品了。那我肯定是买国货啊，不会买可能贵几倍或者是贵50%的德国产品啊，因为可能是同样的品质。而且现在越来越多的中国产品对比所谓的进口产品物美价廉，而且质量可能还更好。中国人也不傻啊。为什么要花大价钱买德国质次还价高的产品呢？对不对？过去好几十年，德国出口到中国出口额，以及呢从中国进口的进口额，它有一个比较大的区别。而以前几乎都是德国顺差，也就是德国出口的多，进口的少。而现在，特别是过去这几年来，完全调过来了，德国从中国进口的多，而出口到中国少。变成了贸易逆差，而去年2025年，这个贸易逆差创历史新高。因为现在还没有最终的数据，但是德国经济研究所预估啊，2025年德国与中国的贸易它的逆差高达900亿欧元，那就是7000多亿元人民币的贸易顺差，这是一个很大的数字。而900亿欧元就超过了1000亿美元的贸易逆差。光是一个国家1000亿美元，而去年2025年啊，中国外贸它的贸易顺差超过12000亿美元，而德国一个国家就贡献给了中国1000亿美元以上的贸易顺差。我是说贡献给中国的啊，从中国角度来说是贸易顺差，从德国角度来说当然是贸易逆差了。所以你看啊，这933亿欧元的贸易逆差是非常庞大一个数字。
同样的现象我们也可以观察到啊，日本也一样，对吧？以前我记得改革开放之初的那些年啊，一般来说都是中国对日本有贸易逆差，但是现在也反过来了，凡是日本对中国呢有贸易逆差了，中国每年都是顺差。因为呢，中国产品竞争力越来越强，而且中国需要从日本、需要从德国进口的产品越来越少，因为刚才说了，中国自己就可以生产了，就不需要什么德国啊、日本。以前是那个机床啊，还有机械制造等等，对吧？现在啊，机床方面，中国也是世界第一了。这也是今天我刚看到一个新闻，所以呢，与这个德国又是有关系的。几十年来，德国这机床出口一直都是世界冠军，但是到了2025年，这个世界冠军被中国抢过来了。这是一条德国专业门户网站机床市场的报道。2025年，德国机床出口额首次被中国超越，这是继2021年德国在机械制造业输给中国后，又一重要产业输给中国。机械制造2021年输了，2025年机床出口也输给了中国。据德国机床制造商协会初步统计数据，2025年中国占全球机床出口业务的份额跃升为21.6%，而同期德国则下降，仅占16.7%，也是掉了个头了。两国机床产业去年的走势截然相反，德国本土制造商的出口额下降了10%，而中国的出口额则飙升了18%。你看，一个是下降10%，一个是上升了18%，那中间的差距可以说是28%了，非常厉害，而且是一年啊就拉开了那么大的距离，可以说是此消彼长，德国惨败。那么按照德国媒体的说法，德国机床出口到中国也下降的话，是不是用德国营学来安慰自己，等于德国人的工作岗位降低了对华依赖呢？因为前面说了，自2021年以来，中国业务也就是出口到中国的东西占德国经济总量的比重下降了40%，所以呢，德国经济学家就称啊，依赖中国业务的就业岗位数量也同步减少。那么我就是看到这个我就好笑，为什么？德国出口减少了，他说就业岗位对中国依赖减少了，咱们好好思考一下，出口到中国更少了，然后呢，在德国相应的就业岗位对中国依赖更少了，那是不是可以解释说，不用德国营学的观点啊，是不是可以解释说，因为出口到中国的这个业务减少了，这工作岗位减少了，就表明相应的这些减少的岗位是不是表明失业的德国人更多了呢？对不对？他用依赖减少的工作岗位减少了，其实那就是相应的来说，失业的人数更多了，对不对呀？你看这样的新闻，我就觉得是妥妥的他们的宣传，就是对中国一种负面宣传，同时呢是麻痹自己的人民。你们说是不是这样？反正我当时看到这个那个标题的时候，我就觉得特别好笑。这就是德国媒体他们的嘴脸，就是说一件本来对德国自己的经济或者是各方面非常不利的事情，但是为了反中国，为了黑中国，他就是把这样一件负面的事情包装成一个正面的事情，那就是减少对中国的依赖。这德语新闻说了啊，德国外贸它是占德国 GDP 的40.5%，也就是说还有超过四成的德国 GDP 的产值是出口的，对外国的依赖还是超过40%啊。那按德国营学的话，最好是减少到0，对不对？根本就不用出口了，那就不用对外国任何依赖了，对不对？你们说是不是这个道理啊？本来一个国家出口越多，就表明它的产品在国际上非常畅销，非常有竞争力。但是从德国这个新闻媒体来说，却这样解释这样的营学的观点，说啊，因为出口中国的更少了，那就是我们的就业岗位减少了对中国的依赖。我觉得这样的观点真是让人笑掉大牙。好了，我们回到
2025年中德两国机床的出口，中国已经遥遥领先德国了。机床是什么？那就是工业母机，是新型工业化的核心装备，代表着一个国家的制造力的核心竞争力。从产业规模看，中国已经成为全球工业母机重要生产消费大国，产业规模连续10余年位居世界第一，而今年出口也是变成了世界第一了。根据官方数据，2023年中国制造的机床产值占全球机床总产值的32.1%，中国机床消费额占全球机床消费总额的32.5%，那是2年前。那么按照中国的发展速度还有这趋势，那么到2025年，也就是去年，估计呢中国制造的机床产值占全球的比例肯定还会增加，但是目前没有最新的数据，所以我也不好说。但是我们这样分析肯定中国产值占全球的已经超过了2023年的32.1%，也许35%，也许40%都有可能。我是说机床。不过呢，我们也看到中国仍有短板，因为机床有特别高端的机床，有中端的，有低端的。根据中国人自己的那个定位目前中国这个整体技术水平肯定进入了世界第2梯队的系列。第1梯队是谁那就是德国、日本、美国。但是有一些门类已经进入了第1梯队了。所以我们看到差距的同时，也就是与德国、日本或者美国有些方面有差距，在高端机床方面，但是大趋势没有改变，那就是中国的追赶速度非常的快，德日等国的市场份额今后呢只会越来越小，因为2025年超过了德国。从目前的经验看来中国一旦超过什么德国、日本，他们又想反超，这个机会呢几乎等于0，对吧？超过了只会越来越遥遥领先，这个机床肯定也是这样。反正这是一个非常好的消息，因为呢，中国越来越多的在世界上呢，对德国、对日本、对美国等等，在高端的机床方面也形成了越来越大的竞争力，也就是抢夺他们的蛋糕，抢夺他们的市场份额。作为一个在德国居住的华人其实我心里也有一些担忧的。那今后我的未来怎么办？德国的经济差了，等于我在德国的资产也会缩水。但是，从民族大义来说，我绝对是乐意看到中国的产业碾压全世界，不管是德国也好，美国也好，碾压越来越多的国家，我心里就越爽。好的，朋友们，今天呢，咱们就说说德国这营学的问题。本来德国对中国出口额下降了，应该不是一件好事，对吧？但是德国媒体硬是包装成一件喜事，说是降低了对中国的依赖。你们觉得这样的德国营学，我们应该学习吗？我今天是第一次发现德国人那么不要脸，把这种丧事办成了喜事。从我的角度来说，有点让我三观尽毁。但无所谓只要德国人高兴就好，对不对？他们认为出口到中国越少，越降低对中国的依赖，那就更好呗。但同时我觉得特别讽刺的是目前为止德国这2届政府，本届政府也一样，是比较敌视中国的，对吧？他们特别积极响应他们美国爸爸的号召，那就是降低对中国依赖，降低对中国的风险，还有供应链多元化等等，就是降低与中国的往来。你看德国现在德国企业也做到了，那就出口到中国更少了，他们应该感到高兴，而且他们从媒体报道来看好像挺高兴。但是如果我作为企业主，我今年出口到中国少了，明年出口到中国更少了，我高兴不起来但是这些媒体还有这些政客，他们觉得是积极的，这就是让人难以理解的地方。也就是德国的营学，我作为华人，作为中国人，我真的理解不了，他们的思维是不是与中国人完全不一样？ OK， 朋友们，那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了，就是关于德国营学的，你们怎么看呢？